深蓝色的海没有底，这里连黑暗都有重量，压在潜水艇的铁壳上，像一只睡着的大手。换锚潜水艇缓缓浮现，它太老了，老到海洋忘记了它的名。船身布满藤壶与锈痕，舷窗像一只只半闭的眼睛。船上只有一只黑白怪猫，毛色被月光泼洒过，左眼琥珀，右眼冰蓝。黑白猫站在剑桥上，尾巴轻轻拍打栏杆，每拍一下，海水就亮一下。又来了，黑白猫开口，声音像石头扔进深井。前方的黑暗中，一艘破船横躺着，船身被厚厚一层荧光真菌覆盖，发出病态的绿光。真菌像舌头，正在舔食。猫眯起眼，它看见裂缝，不是船身的裂，是现实与梦境之间的裂缝。破船正从裂缝里往外渗出细小的彩色光点，全部是梦境碎片，像萤火虫，像碎掉的玻璃糖。然后黑白猫瞥见石梦龙，龙没有固定形状，它是一团半透明的惊愕的深紫色雾气，潜伏在破船的残骸深处。每当梦境碎片飘出，雾气就伸出粗短的触手，卷住吸干，碎片变成灰色粉末，沉入海底。黑白猫数了数，龙已经吞下至少300个梦。你胃口倒是不错，猫低语。黑白猫启动潜水艇，引擎没声音，潜艇被一只看不见的手推着，滑向破船。海龟守护者从左侧暗处冲出来，守护龟大得像一座小岛，龟壳上绑着古老沉船的残骸，桅杆折断，船锚生锈，帆布向老人的皮肤下垂。海龟的眼睛是琥珀色的，眼角挂着一盏小小的油灯。猫，退后！海龟的声音像石头滚动。石梦龙会把你也吞掉。你本来就是一只在梦与现实之间游走的精灵，你是他最喜欢的点心。黑白猫没退，它跳下剑桥，4只脚轻轻落在潜水艇的船头。石梦龙吞掉太多梦，肚子里全是别人的记忆碎片，那些碎片还在挣扎。你听不见吗？海龟侧头，他听见了。龙的体内传来细微的哭声、笑声，有人在喊一个名字，有人在水底吹口琴，所有声音混在一起，像一台走调的音乐盒。我能救他们，黑白猫说。怎么救？猫没回答。它的尾巴开始发光，不是普通的光，是银色的，像液体金属流动的光。光沿着尾巴蔓延到全身，整只猫变成一团燃烧的银。你疯了！海龟喊道。黑白猫跳进海水，冰冷、浅，无数被龙吃剩的梦境残渣，像碎玻璃划过猫的身体。黑白猫往下沉，穿过一层扭曲的珊瑚。珊瑚不是结晶的生物，是凝固的回忆。黑白猫看见珊瑚枝上挂着一个个气泡，气泡里有画面，一个小女孩第一次骑脚踏车，一个老人在病床上握住妻子的手，一个青年在雨中抬头接雨水喝，都是被龙嚼过的残片，还没完全消化。黑白猫用尾巴划开一个气泡，里面的画面流出来，钻进猫的眼睛。猫瞬间尝到一种甜，不是糖或蜂蜜，是曾经有人真心快乐过的那种甜。你们还活着，猫说。黑白猫加速下潜，龙的本体在破船最底层，一团翻滚的紫雾，雾气中央隐约可见一颗心脏，灰白色的，缓慢跳动。心脏表面贴满梦境碎片，像鱼梨。黑白猫没有武器，只有尾巴上的荧光。猫张嘴，不是咬，是说话。
你吞了这么多梦，却没有一个梦属于自己。龙没有回答，但心脏跳动多了一拍。黑白猫继续说，你不是龙，你是一个被遗忘的梦。很久以前，有人做了一个梦，梦中人是你，但醒来后把你忘了。你在这里等太久了，等到自己变成怪物，专门吃别人的梦。紫雾剧烈翻腾，一根触手朝黑白猫扫来。猫迅捷跃起，荧光在龙的触手划出一道裂口，裂口没有流血，却涌出蝴蝶，几十只、几百只、几千只彩色蝴蝶从龙的伤口疯狂飞出，每一只蝴蝶都是一个被吞掉的梦，翅膀上写着不同的名字，不同的日期，不同的我愿意。海龟从上方游下来，用龟壳挡住另一根触手，壳上的沉船残骸铁链松脱，缠住龙的雾气身体。快！海龟急吼。黑白猫窜入龙的心脏，把整条尾巴插入，荧光像电流一样扩散。心脏上的梦境鳞片开始剥落，像秋天的树叶，然后爆炸。不是毁灭性的爆炸，只是光，无穷无尽的温柔的光从龙的体内喷发出来，将深海照得像白坠。那些梦境碎片在海水中重新组合，变成数不清的彩色小舟，每条小舟都坐着一颗半透明的人影，有的在笑，有的在哭，有的抱着一朵不会凋谢的花。它们向上浮升，穿过扭曲的珊瑚，穿过气泡回忆，穿过破船的腐烂甲板，朝海面升去。那里有阳光，光亮照下来了，穿透深蓝色的海水，像一把金色的伞撑开。黑白猫站在石梦龙的心脏残骸上，仰头看着那些小舟。猫的荧光慢慢褪去，恢复成黑白相间的毛色。喂，猫对龙说。龙的形状几乎看不见了，紫雾散尽，只剩一团浅浅的灰影，像一张被水泡烂的旧报纸。那些梦升上去之后，会回到做梦人的身上。那些人会在某个清晨醒来，莫名其妙轻轻笑一下。他们不会记得你，但他们的笑容里有你。灰影颤抖了一下，然后从灰影深处传出一个极微弱的声音，是一个小孩子的哭腔。我也想做梦，做一个自己的梦。黑白猫沉默了很久，海龟游过来，用鼻子顶了顶猫背。黑白猫对石梦龙说，你放心做梦吧，就在这里，我帮你守着。灰影慢慢聚拢缩小，变成一只小小的半透明的蛋，蛋壳上浮现一个图案，一只黑白相间的猫，尾巴卷成问号。猫把蛋叼起来，放进潜水艇的锅炉里。锅炉没有火，但蛋开始发热。走吧，猫对海龟说。去哪儿？不知道，但蛋孵出来的时候我们会听见。潜水艇缓缓下沉，穿过珊瑚迷宫，朝更深处的猫眼星海前进。那里的海水会发光，因为海底布满猫眼般的宝石。海龟跟在后面，龟壳上的沉船残骸一块一块脱落，像卸下一生的重担。猫站在剑桥上，尾巴轻轻拍打栏杆。猫忽然想起很久以前，自己也是一个被遗忘的梦。小孩在睡前摸着自己的头说，我要梦见一只黑白猫。然后小孩睡着了，梦见了猫。小孩长大后忘了黑白猫，但猫没有消失，他猫进了潜意识深海，找到了这艘旧潜艇，成为船长。锅炉里的蛋微微动了一下，猫闭上一只眼睛，用另一只看着海面。那里已经没有彩色小舟，但有一片淡淡的像极光的模糊光晕缓缓扩散。
光晕里，很多人在做梦，他们的梦连成一片温柔的毛，兜住整个深蓝色的海。猫笑了一下，没有人看见。海水太暗了，但锅炉里的蛋看见了。蛋壳上猫的图案，尾巴卷得更紧了一点，像在说，等我孵出来，我也要学你。潜水艇继续下潜，深处有一点光，很小很远，那是猫眼星海。黑白猫没有急着赶路，它蹲下来，把下巴搁在栏杆上，听着锅炉里稳定的心跳声，咚咚咚，像鼓，像钟，像一句话说了千百年。梦不会死，只是换一个地方醒来。